是啥？我还收着，我收着。你抖音上啥我还收着。看蹲到之后一走。有饭蛋的，咋吃的？你说啥？有他的米了啥？啊？你看他米了啥？他米了啥？你知道吧？像找我了。找我。哎，他溜达溜达。找我了。他早上得溜达溜达。去，说啥？买保险了有保险不怕？哎，朋友们啊，这个母鸡它在走的时候啊，它这个腿会腾空，哦，对不对？你看母鸡走的时候啊，在农村啊，我们家以前养过鸡啊，散养的那个母鸡，它走路的时候，有时候这个鸡爪子会抬起来。看细节，朋友们啊，看细节。哎，立住不动了。嗯。不动了干嘛呀？嗯。这个时候静止状态。嗯。它可能在考虑下一步鸡蛋要下在什么地方。嗯。完事呢，那个鸡爪子慢慢就下去。嗯。你看旁边这大娘还得扶着棍儿。鸡爪子还刨一下子。嗯。哎，一看没事，又走了。嗯。这个时候，朋友们，声音变了啊。哎呀，这鸡蛋不下不行了，憋不住了。我娘来的下。朋友们，左上角关注点一个，谢谢大家。这个时候，母鸡朋友们啊要下蛋了，声音要变了啊。嗯。变了。母鸡朋友们啊要下蛋了，声音要变了。鸡下蛋了。有饭蛋了。有吧？有饭蛋。我跟他有，这个狗就是不能舔鸡脚。啊，就是一点不压呀。我能笑。牛逼的朋友们，打把牛逼来！